忧郁才知的世界。希望借这篇文章四首诗，互大家了解忧郁症患者内心的世界。少年的世界，看过花落花开，谢了自然会搁开。像逐天的日头共款，拢会对海的迄头出来。已经真惯势，已经真惯势啊！人若走啊，就啥物拢无啊，真正啥物拢无啊。一蕊一蕊的粉红，是人还是红啊？一尾一尾的海翁，游来游去过几落冬。一暝一暝的思念，是清醒还是迷茫？一滴一滴的目屎，无暝无日的少年。火车明年就搁开啊，跋倒徛起来就无代志啊。雨落了，日头就搁出来啊。火化了，就啥物拢无啊。伊袂搁转来啊，袂搁出现啊。伊的形影，敢若会当囥伫心肝影仔里，讲袂出来的痛苦，只有无暝无日的少年，无暝无日的少年。受困的世界，看袂到的天罗地网，愈縛愈严，愈縛愈严，连进前一步都困难。用尽气力想要徛起来，规个人煞袂振袂动，还会喘气，还会目睭呢，只是眼神死。一切坠落，受困，束缚。苦苦的灵魂，爱行倒位去？真正的感受，无魂有体的穷思。冷冷的眼神，万项皆无所谓。暗暗的天星，在眼前煞放见。看无天要拆下，听无快乐的声，写无温暖的感觉，唱无彩色的心情。循环无尽，当时才有好天时。茫茫渺渺，倒位才是我归依？空空的世界，有一段时间会乌白蓝参详，另外有一寡时间头壳空空。无论头前彩色如何美丽，眼前黑暗，看啥拢无希望。想过千万遍要自杀，忍耐千万遍，甲规个白头鬃，食无滋味，嘛笑袂出来。为上亲的人控制家己的心，为心爱的人留伫这个世界。生会过加酒芳，生袂过四块饭。走有去一世人，走无去无彩工。天边一片红，眼前
一片乌暗，外口日头猛，内底透雨蓝。空空的世界，空空的梦，红红的火，白白的头鬃，涩涩的面仔载，苦苦的每一工。人生的歌，一条搁一条，当时才唱袂煞。人生的车，一班过一班，当时落车毋知影，毋通放弃，走找天清的迄一天。无明的世界，无明，烦恼的意思，一切苦的源头。真侪人想无，忧郁的人是安怎要自杀？自杀是偌尔戆的代志，敢讲伊真是放会落心，离开分尸边所有爱伊的人。其实阮嘛了解，自杀真戆，嘛毋甘离开亲人。上主要的两个原因，第一是袂堪你精神痛苦无尽的折磨，希望只要结束生命的时阵，所有的痛苦会来停止，袂阁艰苦。第二是因为即个症头要好，毋是一工两工，无愿意一直拖累厝内的人，才会孤不二终，选择结束家己。家刀开开，毋知会发生啥物，开开无所不至的代志。假落，一切都安静落，痛苦一切都消失了。去死，毋是为着去死，是想要结束，想要结束无尽的痛苦，无尽的黑暗，无明的深渊。啥人来救我？安怎来解脱？黑暗无尽，无无明尽，谁来接引，带我离开？离开眠床，接受陪伴，行向日头，感受温暖。黑暗总会天光，看到希望。